王爷，公主嘅送婚队伍已经进入咗贵州省，听日就会抵达昆明。嗯，呢张系送婚队伍入城嘅街道图，到时小细就会封咗嗰几条街，唔俾啲闲杂人等进入。好，英雄，系，听日你代表为父出城迎接公主。但系嗰个赐婚是韦子爵、韦小宝，就系当日嘅贵公公喎。我知道，当日父王你扮亲兵嘅时候，曾经见过呢个贵公公。我怕你怕佢会认得出本王，唔怕一万啊，只怕万一啊，王爷。上次我哋禀告皇上，话王爷抱病在身，所以未能上京面圣。如果俾韦小宝认出，咁就弊。欺君犯上，论罪当诛噶。哼，啊，有啦。如果王爷剃咗笔须，咪冇人认得咯。混账！我堂堂一个王爷，怕一个无赖一个龙神，你叫本王剃须，简直岂有此理！英雄，系你知唔知康熙呢个小皇帝点解要将公主下嫁于你？以示恩宠啦。呢个此其一，其二系佢顾忌我哋平西王府，想拉拢我哋。今时今日，本王坐镇云南，手下精兵猛将不计其数。就算俾佢知道我当人，呃佢又点啊？唔通佢敢怪责本王半句？我只系怕韦小宝呢个小无赖喺皇上面前煽风点火啫。佢系好识拉拢人心，但系讲到底，佢只不过系一个不学无术、贪财好色的小人，只要我哋俾啲好处佢，保证佢唔会乱讲说话。王爷英明，有见地，真系眼光过人。王爷可以放心，世子大婚嘅事，小细一定会办得有声有色，盛放空前，空前绝后嘅。嗯。皇世子恭迎公主年驾。奴才吴英雄参见建宁公主。死狗免礼。灵犀皇世子免礼。谢公主。喂，出爷，恭喜吴世子。喂啊！睇怕日后要改叫驸马爷至真，又多多关照啊！见笑见笑，韦爵爷系皇上身边嘅大红人，以后我哋王府就要韦爵爷你多多提携。我一直当世子系好兄弟，你今日咁客气，实在太见外啦！韦爵爷讲得啱，如果韦爵爷你唔嫌弃咧，以后我哋大家就一家人噶咯。讲得好，讲得好，乜三万门一家亲系嘛？梗系一家亲啦，做埋亲兄弟咯噃。阵间有人帮我揼骨啦。臣平西王吴三桂参见建宁公主殿下。平西王免礼。谢公主。呢位一定是勇擒无败、扬名天下的少年英雄韦爵爷啦。我系识我噶，乜你见过我咩？唔怪之我对王爷都好似有啲面善咁噶。韦爵爷真系风趣，本王身居住云南，爵爷你住喺京城，本王又怎会有幸认识爵爷你呢？是咩？我还以为在京城见过一面，相逢恨晚添。公主旅途疲累，我哋都唔阻公主休息啦。按照朝例，小儿在大婚之前不方便同公主相见，所以我哋唔送公主入去。不过今晚本王设宴为韦爵爷你洗尘。啊，我记得了。哈
王爷有咩招呼不周之处啊？啊，真系十足十，乜你唔觉嘅咩？系乜嘢？咪你京城嗰个老亲兵咯，喂你唔讲啊，我仲以为佢系老亲兵添啊！不过睇嚟又唔系好似，王爷你气度不凡，嗰个老亲兵只系形似神不似，嗰个老亲兵啊，即系猥琐不堪啊！你话系咪啦？真系啊，系咧，吴世子。 嗰个老亲兵咧，诶，你知啦，由京城嚟到云南咁远，真系骑马都骑到周身冤痛啊！你话如果揾佢搭下骨啊，真系开心死噶。佢已经告老还乡啦。哎呀，咁啊真系可惜啊！佢上次帮我搭骨咧，不知几伤肝啊，真系。喂，王爷，你面色好似唔系几好咁啊。嗯，比起韦卓阳，你红光满面，本王当然有所不如啦。 王爷真系识得氹我开心啦！Hello， 北美嘅朋友仔，快啲 follow 北美 TVB USA 官方频道啦 ！TVB 精彩节目片段每日更新，随时随地追贴节目同埋艺人嘅消息。